请大家发菩提心啊！我们为了度化一切众生，发誓成佛。为了成佛啊，我们今天停课学习，然后精进的修行。成佛以后度化无量的众生，这样子发菩提心。然后呢，我们就讲这个，今天继续讲。宗喀巴大师的这个缘起赞，缘起赞啊，这个在这个之前呢，就是讲如释迦牟尼佛如何讲缘起，这个缘起的这些内容，在这个之前就讲这些，然后呢，在这个从这地方就开始。讲，如果不接受这个怨气的这个立论的话那就会违背这个真理，那就是有违背真理的这个我这个果实就是这以后就讲，那谁不承认或者是谁不接受这个缘起的立论呢？就是唯识宗还有就是从大乘佛教里面呢，就是唯识宗，然后小乘佛教里面的净部和一切有部，还有所有的外道除了佛教以外的外道，除了这些这些都是教派就是各种各样的外道佛教的这些教派那除了这些教派以外，我们自己也没有接受这个缘起的立论，主要是我们没有接受这个缘起的这个最后一个内容，也就是说缘起性空这一点我们也没有理解我们也没有接受我们认为我们的普通人。的观点是什么呢？就是因为有因有果，所以这个世界是真实的真实的。如果不真实如果这个世界是不真实的话，那么怎么可能有因有果呢？我们认为凡是有因有果的东西都是真实的在我们的心目当中，有因有果和真实的东西，这两个是并不矛盾的并不矛盾。反而我们认为如果没有自心不真实是空性的话那我们认为不可能有因有果我们的观点也是这样。那从这个以下就讲如果我们认为缘起跟这个性空是矛盾的话。那有什么样的问题呢？有什么样的过失呢？那就是讲这个宗喀巴大师在这个缘起赞的这个颂词里面讲，若有未遇时于尊作抽息必不忍无心，妙声何有又何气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若有未愚愚，这里面的愚是愚蠢愚蠢，指的是什么呢？就是无明无明。愚始是就是什么呢？无明的奴隶就是说，就包括我们自己在内的所有的凡夫人，都是这个愚昧无明的奴隶。我们都是愚昧的奴隶，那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比如说，凡夫凡夫俗子，也就是我们普通的人当中，当然也有很多很多非常这个聪明的人，非常聪明的人，就是这个世间的各个的这个领域当中。有很多很多非常了不起的人，非常聪明的人，科学家、哲学家，艺术家，
啊等等，有很多很多的啊这个非常了不起的人物，人类历史上出现过很多很多这样子的人啊，未来也就会有不间断的会出现这种人，非常伟大的人物。从世俗的角度来说，这些都是非常聪明的人啊，很伟大的人。但是我们所有的人，无论是科学家、哲学家啊，无论是艺术家、文学家什么也好，有一个问题我们大家都没有解决，那这个是什么呢？我们大家都相信自己的眼耳鼻舌身啊，也就是说相信我们自己的这个感官，过度的依赖，过度的相信我们自己的这个舌觉、听觉、触觉，就是认为我们的舌觉是唯一的真理啊，我们的听觉是唯一的真理，那我们的触觉是唯一的真理，那它实际上是不是真理呢？它们都不是真理啊，舌觉、触觉听觉等等，凡是我们的五官所接触到的所有的东西都是实际上都是不存在的东西。但是呢，我们认为这一切都是真实的。然后就第一个犯了这个错误犯了这个错误了以后呢，然后就是这个就叫做无明然后就形成了一个这样子的无明以后，然后我们去造业去造业，杀不好的就是杀盗淫王好的呢就是有楼的这些，比如说持戒念经呢等等，那有楼的善和这个恶就去造业然后造了业以后呢，那我们这个所有的果报都不能不承受不能不承受，善有善报，恶有恶报，那我们又要去面对各种各样的这些因果现前，那在轮回当中就是要面对生老病死然后我们接受这个因果的接受这个因果的同时，果报的同时，然后又去造重新再去造业又去造业，然后这样子就不断的轮回，不断的轮回，从无始以来到今天一直都这样子的这个轮回那么这个整个的这个轮回的这个第一个动力，我们上次讲过的远动力远动力是什么呢就是无明所以说我们都是无明的奴隶我们都是愚昧的奴隶再聪明的人也好就是在世俗间的再聪明的、再伟大的这些人从我们世俗的领域从我们现实生活的这个层面来讲这些都是很聪明的人这个是我们没有办法否定的，这都是很聪明的人。但是呢，所有的人都没有超过就没有超过自己的这个感官自己的觉受的范围。所以从这个层面来讲我们都是这个愚昧的奴隶因为我们愚昧，所以去造业今天我们为什么要面对生老病死的这个痛苦为什么我们比如说还没有死，还没有衰老，还没有生病的时候也没有即刻这样子的痛苦的时候呢，仍然不幸福，还有很多精神上的这么多的痛苦，这些痛苦都是没有办法逃避只有去面对那为什么我们要不愿意接受，也得要接受这么多的我们不喜欢的东西呢？就是我们因为我们愚昧，因为我们有无明，所以导致了这么多的东西，所以说我们都是无明的奴隶。法尊法师在这里用的词就是愚舍这个舍就是实际上就是我们用现代语言来讲就是奴隶我们都是无明的奴隶那这个无明的奴隶那这谁是无明的奴隶呢？那这个当中就有我们根本没有学过任何教派的，比如说
普通的人根本就不懂得唯物唯心，或者是佛教外道，什么都不懂，根本没有这种概念的普通的人啊，也在这个也在这个范围当中啊。然后呢，这个很多的啊，这个科学家、哲学家啊，还有外道，还有我们佛教里面的啊，小乘佛教的这个经部一切有部啊，还有念，甚至这个大乘佛教里面的啊唯识宗啊，都包含在这个里面了啊，都包含在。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是在不同的程度啊上。都是无明的奴隶啊，不同的程度上都是无明的奴隶，他们都没有啊，这个推翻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啊关键的无明，他们啊在这个世俗的领域当中，虽然是懂很多的这个理论啊，很聪明啊，但是呢。这个聪明呢，它也没有超过啊，也没有超过我们自己的这个觉受啊，还是在这个觉受的范围当中啊，都在这个觉受的范围当中啊，都没有超过这个文，没有突破这个界限，所以呢啊，都是无明和愚昧的奴隶。如果我们没有这些烦啊，没有这些愚昧啊，没有这个烦恼的话，那么我们今天需要面对这么多的痛苦吗？啊，不可能的，都不可能。所以我们的所有的啊这个痛苦，就是来自于无明啊，都是来自于愚昧啊，所以我们就是无明的奴隶啊。我们从无始以来到今天，一直都在给无明啊当奴隶。啊，当奴隶。如果我们在这一生当中不解脱啊，不证悟的话，那么我们还是要继续当啊这个无明的奴隶，要当到什么时候都说不清楚了啊。轮回是无始无终，所以有可能我们啊一辈子永远都当这个无明愚昧的这个奴隶啊，都有可能。那若有愚蛇啊，为愚蛇，欲尊作仇戏啊，欲尊就是欲尊，这个尊是谁呢？就是十尊啊，十尊释迦牟尼佛，那、十尊释迦作仇戏啊，就是在干亲上对释迦牟尼佛有间隙的啊，也就是说不喜欢释迦牟尼佛的，那是谁呢？啊，就是很多的外道啊，就是很多外道。释迦牟尼佛住世的时候呢，那经常也就跟这些外道跟这个发生一些摩擦啊。当然呢，佛不可能去这个跟外道啊做什么发生冲突的事情，但是呢，因为佛的这个转法轮的过程当中啊，就对外道的啊这个观点啊受到了很多方面的打击啊。那当然这样子以后呢，很多人都也不高兴，不高兴，所以经常也就有这个仇隙啊，指的是外道啊，欲尊作仇隙，那个欲尊做仇隙的是有这个教派已经进入了某一个教派的人也就是进入了外道的教派的，他们对佛有仇隙。那我们比如说普通人普通的一个普通的人他没有任何信仰的人他也没有任何信仰，他又不是唯心唯物，他也没有什么信仰的普通的人那他虽然对佛陀没有什么仇隙他对佛陀没有什么不喜欢的，但是呢也同样也是这个无明的奴隶无明的奴隶进入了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个，就也就是说进入了某一种法门某一种宗教就是有某一种宗教，那么这些人当中呢
啊，就是有一部分人啊，就是不怎么喜欢啊释迦牟尼佛啊。那有一部分人呢，他虽然是没有皈依佛陀啊，但是呢，他也是很喜欢释迦牟尼佛的这些理论啊，他也非常的赞同，也有这样子嗯。那这地方就是说啊，不喜欢佛陀的这些外道，那然后必不认无心妙胜有何期，就是说啊，这种人他不能忍受啊，忍受就是他不能接受啊，无心妙胜啊，无心的妙胜，就是说无心是什么呢？无自心啊，就是空心啊。物之心就是空心，物心的妙胜就是说释迦牟尼佛讲这个妙讲这个物之心啊，讲空心的这种声音啊，就是这种语言啊，这种声音就是妙胜啊。为什么叫妙呢？因为我们世俗的所有的这个所有的这些话题啊，也就是说处世间跟世俗间的所有的这些话题当中呢，这个空心啊，我们前面也讲过了，就像一个狮子吼一样的最殊胜的所以降这个空心的声音啊，这个语言啊，这叫做妙声实际上这妙声是什么呢？就是降空心啊，就是降空心叫做妙声。又何其，就是说我们前面讲过的对世尊有对世尊有抽喜的这些人他不能接受，他不忍受这个空心的观点这个又何其，就是这个没有什么奇怪的这个是可以理解的这个意思没有什么奇怪的，他们如果不能理解，那这个是没有什么奇怪的这个是比较可以理解的但是有一个不理解的是什么呢戒指说不理解是什么呢？若守心准语若接受释迦牟尼佛，准就是释迦牟尼佛的这些语言，就是释迦牟尼佛的法他虽然接受释迦牟尼佛的法就指的是小乘佛教，还有一个呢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大乘佛教里面的唯识宗那么大乘佛教的唯识宗和小乘佛教呢它是接收世尊的这个语言就是世尊的话语，世尊的这个讲法世尊的佛法它接收但是呢他不接受正常缘起法正常缘起法就是说这个缘起法呢释迦牟尼佛的这个整个佛教当中就是核心最正规的这个正常就是最珍贵的宝藏一样的是什么呢并不是其他的，就是缘起心空缘起心空是释迦牟尼佛的整个佛法当中的整个佛法当中的精华精华最正规的就是这个不忍空心吼我说次微起就是说他不忍空心狮子吼就是说讲空心的这个狮子吼他不承认他不承认，但是呢他佛法他承认空心他不承认宗喀巴大师是说外道他不接受这个缘起的理论，这个是可以理解的这个没有什么奇怪的，他如果不能理解这个是可以理解的他如果不接受这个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呢小乘佛教还有尤其是这个大乘佛教的唯识宗那他已经接受了释迦牟尼佛的这个佛法那他接受佛法，但是不接受这个释迦牟尼佛法的最珍贵的一部分，这个是非常奇怪的这个是不能理解的，就是这个意思这个是没办法理解
小乘佛教啊，自古以来都是这样子，到现在啊，他们都会说啊，大乘佛法啊不是佛法啊，有一些外国啊，现在也有一些这个禅修中心啊，他们在修内观啊，有一种叫做内观啊，其实就是一种，其实这个内观呢，就是一种机智的修法啊，小乘佛教里面的一个机智的修法。这个我们大乘佛教的可不可以修呢？如果在菩提心的基础上，当然也可以修了。比如说啊，四禅八定啊，外道也在修啊，根本不接受佛教的啊，根本不皈依的外道也在修啊，但是我们佛教也修，可以修啊啊，那啊。这个内观可不可以修？当然可以修。但是呢，有一些学了大乘佛教，学大乘佛教的人呢，最近就是有一些居士呀，本来是学大乘佛教的，然后呢，就去这个出国参加了一次两次啊，这个小乘佛教的这个内观啊，然后呢，他们在这个传授这个内观的同时，就讲很多小乘佛教的这种观点，就是说大乘佛教不是佛教啊，不是佛说的呀，大乘佛教是后来的啊，这些印度的一些学者自己啊造出来的，根本就不是佛说的呀，等等啊啊，就是讲很多。这样子以后呢，有些人啊，就是这个没有问死的啊，没有好好学大乘佛教的，有些人的信仰上从根本上都是啊，就受到了一些动摇啊，都有这种情况。所以这个小乘佛教呢，从很早以前到现在到今天，也在说他们就在从根本上就否定这种缘起心空，缘起心空。他认为这个是不可能的，然后呢，但是呢，这些啊，这个不仅仅是今天有啊，很早以前就有了，所以这个弥勒菩萨在《金庄严论》啊，《大乘庄严经》啊，这当中呢，有一品是专门讲啊，有一品是专门讲这个问题的，就是说有些小乘佛教，他说大乘佛教不是佛教啊，但是这个观点是不对的。为什么不对呢？为什么大乘佛教是佛教呢？啊，是佛说的呢？啊，然后就专门有一品是讲这个啊，这个在任何一个这个教派的观点呢、啊，都是一样的。比如说小乘佛教，他否定大乘佛教，他说大乘佛教不是佛说的啊。然后呢，又大乘佛教的显宗啊，然后又说密宗啊，密宗不是佛说的啊，这是后来的人啊，后来的人自己创造，不是佛说的。然后呢，密宗里面的有些一般的密宗呢，又会说大圆满不是佛说的啊，然后这个又是其他的人啊，自己创造的，不是佛说，都会有这样子的。这为什么呢？因为，净庄严大乘净庄严论当中讲得很清楚，释迦牟尼佛传法是针对根基，针对每个人的根基而传法。那所以这个时候，比如说小乘佛教的啊，小乘佛教的根基的呢，他就只听到过这个小乘佛教的这些法啊。比如说小学生，他听到的是什么呢？就是小学的课程啊，他没有听到过中学的课程，他也没有听到过大学的课程，然后他也不知道这个上面还有中学、大学，他不知道啊。然后他认为啊，这个所有的这些学校里面呢，啊，教的东西就是这些啊，就是这些啊。如果不包括在这些我们所学的这些课程当中，那么就是不是啊，不是学校的课程啊，就是这样子的道理啊。但是呢，他不知道他自己是小学生。他根本就不知道他自己是小学，他认为他已经是很到位了啊，除了他的这个课程里面的以外，都不是学校的课程。那他还不知道上面还有一个叫做中学，还有一个叫做大学。
同样的道理，小乘佛教啊，到现在也是这样，这是我们佛教内部的问题。嗯，但是大乘佛教呢，它从来都没有否定啊小乘佛教啊，它从来不会说小乘佛教不是佛教，它不会这样子说啊。小乘佛教是佛教啊，然后呢，小乘佛教它可不可以解脱呢？它也可以解脱啊，它可以证阿罗汉的果位啊。这是大乘佛教，但是呢，小乘佛教就从根本上去否定大乘佛教。啊，然后现密之间也是这样子啊。密宗呢，他从来都不否定啊，他从来不否定仙宗，他从来都不会说仙宗不是佛法呀，啊，他从来不会说仙宗啊没有解脱呀，他不会说的，然后他也认为仙宗也是佛法啊，仙宗里面这一讲的这一切也是对的啊。那么仙宗学仙宗可不可以成佛呢？也可以成佛。啊，但是呢，就是在宪宗的这个经典他自己讲的一样，这个是很满的啊，需要非常非常，很长的时间啊，需要很长的时间啊。但他是不是佛教呢？他是佛教，他也可以成佛的啊，他不会这样子去否定。但是呢，宪宗的啊，对密法的这个观点呢，他不是这样啊，他是从根本上去否定，所以。啊，这个就在说明什么呢？啊，任何一个教派啊，任何一个教派，任何一个观点啊，因为上面在上一层的没有办法容纳在他的这个观点当中，没有办法容纳了，因为他这个自己的观点当中就没办法容纳的时候呢，他就会啊开始去否定，他开始去否定，小乘佛，比如说密法或者大乘佛教啊，它可以兼容啊，它可以兼容这个小乘佛教啊，它可以接受，这个是没有什么错的。但是只不过就是不是很啊，不是很啊，不是很好，也就是说啊，不是很快啊，就是这样子啊。可以，我们可以说，兼容性最好的是大圆满啊，它所有都可以容纳啊，然后就是密法，然后就是大乘的这个仙宗啊，最没有兼容性的什么呢？就是佛法里面的小乘佛教就是这样子啊。啊，这个我们当然不能说啊，谁是大呀，谁小啊，我大你小呀，不是这样子啊。大和小的意思呢，就比如说我们到南传佛教当中去，不能说你是小乘佛教啊，要说上座部呀，或者是一切优部啊，不能说大，不能提大和小啊这样子的这个名词，他们会不高兴的啊，他们会说啊，那如果我是小乘佛教的话，那么你会不会说释迦牟尼佛也是小佛啊，小佛陀呢？他认为他的意思就是说，释迦牟尼佛的传法，释迦牟尼佛的这种所有的这些传法的内容呢，啊，就是他所学到的这些啊。所以我们说小乘佛教，他认为，那么我学的是小乘啊，小乘的法，那么佛陀也是啊，小佛陀啊，他也是这样。但不是这样子啊，佛陀将来还有很多东西，还有其他的东西你根本没有听到过的东西，所以我们不会说佛陀是小佛陀，但是你是小乘佛教啊。为什么呢？这大和小的区别是什么？大和小的区别就是因为大乘佛教呢的解脱啊，它是不是为了个人的解脱啊，它是为了所有众生啊，它是为了考虑所有众生的解脱，所以这个范围很大呀，所以叫做大乘佛教啊。小乘佛教呢，它只解决自己的问题，只解决自己一个人的问题，就范围很小啊，所以叫做小乘佛教啊，小乘佛教。所以比如说一个大学老师啊，他有些时候呢到大学里面去就做这个博士生的导师啊，然后有些时候呢他也就教中学生啊，有些时候呢就去教小学生啊，这样子的时候呢，那小学生就认为他是我们的老师啊，他只讲我们的这些课程，他不会讲别的啊。啊，这个时候呢，我们这时候呢，如果有人说你是小学生啊，那他就会说，那我们的老师是不是也是小学老师呢？啊，你会不会说他也是小老师呢？啊，
只是这样子的。实际上这些都是都是不对的啊。那宗喀巴大师呢在这个地方说啊，外道还有我们没有学佛，没有根本没有学习，没有学过的这些普通人啊，不理解缘起性空啊，这个是我们可以不接受缘起性空，这个我们是可以理解的。可以理解，因为他根本就没有，他根本从根本上就否定这个佛陀的教育他根本就不承认那么那他根本这个不承认的话，那就不接受缘起性空也是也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呢，小乘佛教还有这个唯识宗，他在接受释迦牟尼佛的观点呢。那么，你既然接受了佛陀的教育，为什么不接受最核心的、最珍贵的东西呢？最珍贵的东西呢？宗喀巴大师说：“我认为这个是很奇怪的现象啊。我所次为起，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很奇怪的。宗喀巴大师的意思呢，就是说。”这个不应该这样子。如果你接受佛教的教育，佛教的这个思想，佛陀的思想，那么你应该接受佛陀的最核心的最精华的东西。最精华的东西就是缘起性空啊，缘起性空应该接受这样子。我所赐为起，缘起是无心是无心。无伤印刀门怨气是什么呢？就是五执心五执心。然后呢，怨气，这个怨气呢，就是一种我们就将缘起法，然后让众生一步一步的进入五执心的门引导五执心的门也就是说，怨气就是进入空心的这个引导空心的门，也就是说，怨气就是证悟空心的最好的最好的方法，最好的方法，无上印刀门。若己有逼民，犯之有自信就是说，如果有人就是怨气这么两个字就是因为这个名词。就反而就执着是有自信的话这个是很不应该的。尽有何方便，道彼众生取那有什么办法这些人就是引导无上的这个空心的门呢？根本就没有办法的本来这个怨气怨气它是一个引导众生进入空性的一个最善巧的最好的最好的方法，最好的方法但是有些人呢，有些人是谁呢就是小乘佛教还有大乘佛教的唯识宗就是因为一个怨气这样子的名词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名词，然后反而执着是有自信的小乘佛教呢，他认为小乘佛教他认为这个世界这个世界的本质是什么呢？本质是最小最小的这个粒子粒子这些我们宏观世界当中的这一切都是假象，他也认为这都是假象宏观世界的，比如说楼房、砖头这些都是这些都是假象这都不真实的东西。唯一的真实的是什么？比如说一个砖头它是怎么样构成的呢？它的这个构成，一个砖头的最小的单位最小的单位就是一个粒子他认为这是存在的，这个跟经典这个物理经典物理当中的观点是一样。最早的时候呢，物理学家也认为原子原子它是不能再分割的不能再分割的，原子是不能再分割的，所以叫做原子
就跟这个观点是一样的。小乘佛教就认为远执啊，它不叫远执，不会用这个名词，它就用这个微尘啊，就是一个粒子，最小最小的啊，最小最小的粒子，那这个是不空的。那如果连这个都不存在的话，那么这个世界是没有办法形成的。没有办法形成，所以他认为这个是存在啊，这个是存在。所以他说啊，因为缘起呀，这个有因有果，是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个这样子的这样子的这个最小的粒子啊，所以有因，所以有果啊。因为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有因有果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因为有这个。有这个粒子，所以啊，这个世界是存在啊。他们呢，就是缘起这两个字啊，他就执着这两个字，然后就认为这个世界是存在。因为是他的观点就是，因为是缘起啊，所以这个世界是存在的啊。那么他的这个世界的存在的理由是什么呢？他认为就是因为缘起啊，所以这个世界是存在。如果这个世界整个世界啊，连一个粒子都不成立，都不存在的话，那么不会有因有缘啊。在小乘佛教的观点当中啊，缘起这两个字呢，就是成为一个保护他的观点的啊，一个观点啊。他认为因为缘起啊，所以是这个世界是真实的。那他也是啊，因为缘起这两个名字啊，就是反而执着，因为这两个名字反而执着有自心啊。然后大乘佛教的唯识宗啊，他认为啊，这个宏观世界和微观世界当中的整个的这个物质的成分啊，整个物质的成分都是假象啊，无论是宏观的、微观的什么粒子也好，都是假象啊。然后我们的精神啊，内在的精神当中的大部分也是啊，也是虚假的，虚假。比如说我们的情绪啊，贪嗔痴等等的这些情绪啊，也都是不真实的。唯一的一个真实的是什么呢？就是阿赖耶识。他认为啊，世界的本质啊，基础，这个世界的基础是什么呢？就是阿赖耶识啊。如果阿赖耶识都不存在的话，那么没有办法，这个世界是没有办法存在啊。因为有这个世界的存在啊，所以它应该有一个基础啊，连它基础都没有的话，那么这个世界怎么可能存在呢啊？所以它就是最后啊，它的观点是什么？就是阿赖耶识啊。那阿赖耶识也是缘起啊，也是缘起，因为阿赖耶识有因有缘啊，阿赖耶识它是整个世界的这个基础。啊，整个世界产生的因缘，所以在唯识宗啊，他的观点当中啊，那这个缘起也就成为了一个这个证据啊，他的证据，所谓的证据。他说这个世界存在的原因理由是什么？就是因为缘起啊，这样子。那除了这个我们刚刚讲的唯识宗和这个唯识宗和这个小乘佛教以外，那我们自己也是这么认为的啊。大家好好想想，我们曾经讲过很多次啊，就是我们学这些中观的时候，这些中观的时候，我们不能一直都认为啊，这个是中观和唯识宗在辩论啊，或者是佛教跟这个外道在辩论啊，就认为跟我们没有任何关系的啊，就不能这样子。那我们也在这个当中啊，我们怎么认为的呢？我们也是认为啊，我们认为是因为有因有缘，所以这个世界是真实的。我们也是这么认为，所以我们今天这个当中啊，这个宗喀巴大师说的，这个若己有彼迷，泛智有自性啊，我们也在这个当中啊。
啊，我们也是这么认为的。所以把这个观点推翻的时候呢，他这个不仅是推翻唯识宗啊，还有小乘佛教，我们自己的观点也就给推翻了。所有的文史，所有的文史啊，不能对外啊，不能对外，就要对里对内啊，不要向外，就要向内啊。向外，那这个就是变成一个哲学啊，变成一种哲学；向内啊，那就变成一种修行的方法，修行的方法。有些人，比如说有些大学教授啊，也学啊这个佛教，他是为了研究啊，为了研究，但是呢，他的研究的方式就是啊，小乘和大乘怎么辩论啊，佛教和外道怎么辩论啊，然后呢，他根本把自己的这个观点的根本不作为这个其中的一部分啊。然后呢，就是这个就好像是跟自己任何没有关系一样，这样子研究，他研究了一辈子也没有用的啊，没有。他虽然知道很多的这些理论啊，但是呢，在这些理论啊，跟他没有带来什么啊，没有带来什么帮助啊。那我们学佛的人啊，我们学佛的人呢，怎么样去闻思呢？这个最重要的这个诀窍性的东西是什么呢？啊，就是要学这个中观的时候，把自己的观点啊，把自己的观点也要放在执着啊，这个小乘佛教。念我们有些时候我们的观点，连小乘佛教的境界都没有达到啊，那我们的观点也是其中的一部分。这样子以后呢，对我们自己有帮助啊。那我们现在啊，不需要有任何的成见啊，我们不要认为这个，因为啊，大乘佛教是佛教里面的这个最殊胜的教派啊，我应该站在大乘佛教的立场去考虑思维思考问题，不能有这样子的成见啊。我们最后谁的对啊，就我们就站在谁的立场。然后谁对谁错呢？就是有一个大家都公认的一个啊，大家比如说小乘和大乘啊，然后呢外道和这个佛教，大家都公认的一种逻辑，一种推理的方式啊，去推理啊。那这个推理的方式呢，必须要大家都要公认啊，大家都公认啊。经典是不会公认的，比如说外道的佛经啊，外道的经典和佛教经典当中讲的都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在辩论的过程当中，比如说啊，我们在辩论的过程当中啊，然后呢，我们就应用一个释迦牟尼佛的话去啊反驳啊，就不相信释迦牟尼佛的人啊，这个有没有效果呢？这个是没有效果，对他来说，这个根本就不是什么，他就不会承认的。然后比如说我们啊跟外道辩论也好，小乘佛教跟大乘佛教辩论的时候呢啊，比如说外道的人，如果他那一个啊，他就用一个外道的啊这个经典当中讲的一句话来驳倒这个佛经的话，那这个时候是有没有效果呢？没有效果，我们不承认他说的啊，那我们的佛经里面的他也不承认了。所以在辩论的过程当中，这个经典啊是没有用的啊。什么情况下有用呢？比如说我们两个都承认啊，都承认释迦牟尼佛的佛法，我们都认为释迦牟尼佛说的是啊这个佛经是对的啊。那我们都承认了以后呢，其中一个如果违背了佛经啊，那这个时候我就可以运用佛经来证明啊对方的观点是错误的。这种情况下它是有效果的啊，有效。但是呢，逻辑就不一样了啊，逻辑是不一样，推理的方式就是不一样。理论啊，必须是大家都公认的啊，大家都公认。如果不公认的啊的一个这样子的这个理论，那这个不叫理论。比如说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啊，比如说当我们在很远的地方，我们两个，比如说一个是一个佛教徒啊，另外一个呢
他是一个基督徒，或者是另外一个教徒啊。那他们是没有一个在这个有些问题上，很多问题上没有一个共通的观点。但是呢，大家都承认，比如说我们两个在很远的地方有没有这个火的存在的时候呢？那我们怎么样去推力呢？比如说很远的地方，我们两个人都没有看见有火的存在，但是呢，冒烟的时候呢，然后佛教徒就会说那个前方冒烟的地方他佛教徒就会说，前方一定会有火的存在为什么呢？因为冒烟那么冒烟呢，只要有眼睛的都会看得见那佛教徒也看得见基督教徒或者其他的教徒他也看得见，他也不会否定的是冒烟，大家都公认。那冒烟的地方会不会有火的存在呢？这个是有的，这个也是可以存在的那这个佛教徒也承认基督教徒或者其他的教徒也这现实生活当中大家都是存在。那这样子以后呢，我们在这个上面已经达成了一个共识这样子的推理的方法大家都是公认的那通过这种推理的方式去推的时候呢，如果对方已经违背了这个逻辑，那就没有什么，这无论是谁的教徒也好，这个就不能不承认了这叫做逻辑逻辑是全世界的全世界人的是公认的如果不是公认的，那就是这个不叫逻辑了。大家都应要知道，这个不叫逻辑如果不公认的话，那就是一群人他们自己的主观他们自己的主观，他们自己的见解这个是不符合事实，不符合事实，所以这个不叫逻辑这个不叫逻辑，这个是不能成为逻辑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有一个这样子的逻辑，然后去推理。但是我们要知道我们的所有的逻辑我们人类的逻辑那就是建立在它的真实性它的真实性建立在我们的感官的结论的基础上感官结论的。但是某一种众生或者是另外一群众生呢，也有这样子的他就根本不接受我们的感官我们的感官的这种结论他的视觉跟我们的视觉的结论是完全是相反的，或者是有很大的这个差别我们的听觉跟他的这个听觉那就是完全是相反的，或者是有非常非常大的距离有这种人的存在这种人的存在，那么这种人跟我们的逻辑是没有，这种人跟我们是没有办法沟通的这个没有办法沟通所以我们全世界的70亿人口基本上可以这样子有可以有一个可以拥有一个大家都承认的一个这样子的逻辑逻辑形式逻辑，我们前几天简单也讲过这个大前提小前提结论大前提呢，我们所有人都看见了，也是大家都承认的一个这样子的结论那么小前提呢，你虽然是没有承认当时还没有承认，但是呢，因为在大的前提下你已经承认了，所以在这个地方不得不承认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是被迫的承认被迫的承认这个也就是说被迫的意思，也就是说在这个我们的理论和这个逻辑上呢，我们当然不是以权力来被迫不是以其他的手段是被迫，就是说你在某一个领域当中呢，这个已经承认了只不过你在这个问题上没有承认，实际上你已经承认了那实际上在大前提的范围当中你承认的话，这个时候你也不能不承认如果大范这个小，因为这个小范围小前提呢已经包含在这个大前提当中，你大前提大范围当中承认了那么在这个时候呢也不能不承认不能不承认，所以这个时候呢被迫的承认被迫承认的结论是什么呢那结论就是我要告诉你的这个事情，这是结论所以你就不能不承认这一点
那这叫做这个我们人类可以有这样子的可以有这样子的这个逻辑，这叫做逻辑逻辑。但是我们人跟天人人跟人类跟另外的一种这个人，另外的一种生命那当然有不一样的地方不一样的，因为他们的他们的觉受他们的这个感知上有很大的这个差距所以是没有办法沟通，所以没有办法通过理论来这个辩论没有办法通过理论辩论。但是我们人是可以那这叫做理论这叫做理论。那这样子的理论我们人都要承认这样子的理论那这个通过这种理论来驳倒的时候明明违背了这个明明违背了这个逻辑但是还不承认的话还不承认的话这个叫做非常严重的偏见严重的偏见。这种人是固执顽固跟这种人辩论是没有意思的跟这种人讲话也是没有意思的。没有意思，这是第一个另外一个有一部分人呢就非常的愚昧他根本就不知道自己的这个观点已经违背了这个逻辑，他连已经违背逻辑都不知道那这种人呢暂时是根本不是辩论的对手根本不是这个辩论的对象，说了没有用说了没有用，所以讲逻辑也是没有用的对牛弹琴是没有用的所以就有两种人所以两种人是不可以辩论的。第一个呢非常的愚昧，根本就不他自己都违背了，他也不知道违背了，但是他也不知道在哪里违背了，那这个人是他这个人是没有办法沟通的，所以辩论了没有用另外一个人呢他知道自己错了他自己知道他自己的这种观点跟这个理论上有矛盾说不过去的，但是呢就是因为身份的问题原因，或者是因为面子的原因，或者是因为某一种利益的原因，就不愿意他内心当中接受了但是呢他死活不会说出来我错了所以这种人也是说了也是没有用的说了没有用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呢也就不需要有比如说大乘小乘也好，小乘这个佛教外道也好，这时候呢我们不能有任何的这个成见或者偏见那我们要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我要这个站在这个大乘佛教的立场或者我要站在小乘佛教的立场不能这么说我要站在这个唯物的立场唯心的立场或者是这个佛教的立场非佛教的立场不能这么说那我们要站在什么立场，就是要站在逻辑的立场真理的立场。真理是什么？就是我们的立场要站在这个立场然后逻辑的立场，逻辑推导出来的结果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立场除了这个以外没有立场就是首先这个是我们辩论的前提藏传佛教它是非常非常重视这个辩论的那前提是什么？前提就是这个就是我们要答应我就站在我谁的立场，我不站在谁的立场，我就站在我们大家公认的这个逻辑的立场，逻辑推导出来推理出来的这个这个立场我就要站在这个真理的立场这个首先要有这样子的大家都要承诺这个是辩论的前提那我们这个时候呢也是这样子，要有首先要有这种这个思想准备然后呢辩论了以后呢，如果在辩论的过程当中如果发现自己的观点有错误的话那就要承认错了，这样子以后呢对自己也有进步所以我们首先不能有任何的这个这个成见要跟随
不跟随任何人的观点，就要跟随逻辑啊，跟随真理啊，跟随真理。当然啊，这真理它是一个非常模糊的东西啊，大家都说他的是真理啊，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人说他的观点不是真理，他大家都会说这是真理。但是呢啊，真正的真理啊，就是我们大家公认的这个逻辑啊，能够啊推出来的这个他这个结论啊，应该是真理。当然我们啊只能说这个是暂时的相对的真理啊，绝对的真理是推不出来的啊，要去悟啊，要自己去悟啊，证悟了才能够啊才能够知道。那我们刚刚讲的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自己的观点也在啊这个若己又逼民，犯之有自信，就在这个当中啊，我们自己的观点也在这个当中。不要以为这是大乘佛教和小乘佛教的辩论啊，跟我没有关系啊。不要以为这个是外道和佛教的关系，跟我没有关系，我不需要参与啊，不能这么认为，我们的观点已经参与了这个当中了。如果就是仅仅是一个怨气这两个名词啊，然后认为这是存在的话，那么这个人啊，这个人是没有办法引导的。本来怨气它是一个引导啊进入空性的一个最好的最佳的方法啊，但是呢现在啊就反而就缘起这两个名词啊，反而执着是真实存在啊，这样子的话啊，就是今有何方便啊？有什么样的方便？没有方便了，没有办法了啊，没有办法。本来最好的办法、最佳的办法就是缘起啊，但是呢，缘起一说出去了以后呢，他立即就觉得，因为缘起啊，因为是缘起，所以是啊，所以是真实啊，所以是真实不虚。这样子反而执着这个缘起的名词，那这种人啊是没有办法引导的。道必众生取啊，圣神戒心戒啊，善心戒。道必众生，这种众生啊没有办法引导啊，引导什么呢？就是生生的善心戒啊，善心戒戒就是太戒啊，太戒进入解脱供殿的太戒啊，解脱供殿的太戒，解脱的供殿是什么呢？供殿啊，供殿就是解脱啊。太戒是什么？进入这个供殿的太戒是什么？就是真无空性，就是真无缘起。这是真无缘起啊。那这种人，我们刚刚讲的这种人呢，是没有办法引导这种人进入啊这个解脱的太戒上啊，这个是没有办法引导。无必遵悉道啊，就是说这种众生呢啊，没有办法这个引导。无必遵悉道的意思，准就是实准啊，实准。世尊所喜欢的道路，世尊所喜欢的道路，世尊所喜欢的道路是什么呢？也是解脱，解脱或者是真悟啊，或者是空心啊，或者这个缘起，它是所有菩萨啊，前面讲的这个圣僧是什么呢？菩萨啊，一地菩萨到十地之间的菩萨啊，叫做圣僧，就是菩萨啊。菩萨的善心戒是说，菩萨从一地到十地的这个进入解脱，进入佛陀的这个境界的太戒善心戒，也是是什么呢？也是缘起啊。然后呢，不仅是菩萨啊，佛陀无比喜欢的啊，释迦牟尼佛师尊也是非常喜欢的啊。这个道是什么呢？也就是真无空性的道啊。那前面的这种人啊，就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让他们进入啊，让他们进入这个佛陀所喜的道啊，没有办法引导他们进入啊。
菩萨的这个善心道啊，菩萨的善心道和佛陀所喜的道啊，他没有办法进入，因为他执着啊，执着缘起啊，执着缘起，所以没有办法的。啊，比如说啊，举一个例子，一个人生病了啊，然后呢，我们可以用药啊去治这个人的病，但如果这个药也会变成毒的话啊，那么这样子的话，这个人是这个时候呢是没有办法了啊，没有办法生病啊，这个不怕，为什么呢？可以用药去治，但是呢，药也变成啊，对某些患者来说，药也变成毒啊，那这样子的话，这个人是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治，同样的。我们普通人有执着啊，有执着，这个是可以理解的，也不害怕啊。为什么呢？可以通过空心，可以通过缘起来啊，推翻这个执着，让他们证悟。但是如果反而啊，执着了缘起，执着空心啊，他们认为缘起是一个啊实有的东西，空心啊也是一个实在的东真实的东西，这样子认为，那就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治这个病啊，没有办法推翻他的这个观点，所以他是没有办法啊，没有办法仅有何方便啊，道必众生取啊。道逼众生，道什么呢？引导什么呢？就是引导啊，深深的善心和无比释迦牟尼佛无比喜欢的啊这个道路上啊，这个是没有办法的，是没有办法引导这个意思啊，这是一个。然后就是说啊，小乘佛教啊和这个唯识宗，他的这个观点，他认为啊，这个缘起是实有的，这种问题不但是不能让他们引导佛引导这个空性的道路，而且他的他自己的啊这个逻辑是有自相矛盾的啊，自相矛盾。怎么有自相矛盾呢？第一个啊，自心勿作歹啊，自心啊，自心本心本知啊。是什么样？什么叫做自心呢？啊，自心就是勿作啊，勿歹啊，这样子。什么叫勿作勿歹呢？我们可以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啊，液体啊，比如说液体，它的这个本质跟啊气体不一样啊，跟固体不一样啊。液体它有一个自己在我们的现实生活当中啊，液体比如说水、牛奶等等，液体它有一个自己的本质，这个自己的本质啊是液体啊。那它的本质啊是不需要去做啊，它天然就是这样子的，不需要去做啊。如果要去做这个啊，要去做啊，它本来不是液体的啊，然后呢以人为的去做啊，需要这样子去改变啊，某一个东西它本来不是液体，然后呢让它变成液体，这样子的话，那这个就是说明不是它的本心啊，不是它的本心，这是一个啊。带就是说啊，这个液体的比如说水的啊本质它是液体啊，那这个它只要有水啊，这个液体是存在的啊，存在，这两个是分不开的，因为是它的本心，它的本质啊。这时候呢，不需要灌带任何东西啊，不需要相对任何东西，液体它永远都是啊，水它永远都是液体啊，它永远都是液体的，所以这时候呢，它不需要去带其他东西啊，并不是说水呢啊它不是啊，它一开始的时候呢，它不是液体啊，然后呢，通过某一种方法，然后变成啊液体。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那就是它是相对，它是观带的啊，观带什么呢？比如说啊，比如说它有，比如说啊比如说这个矿物质，比如说铁、铜啊，那它的本质啊，它的本质不是液体啊，但是呢，它在高温下，它可以啊，它可以变成液体。
变成液体，那它的这个液体是要灌带什么呢？灌带睾丸啊，有睾丸啊，它才可以变成液体。那如果没有睾丸啊，没有睾丸，那它不是液体，它是一个固体的东西。嗯，所以说啊，铁的这个本质是固体啊，铁的本质不是液体。嗯，为什么这么说呢？铁也可以变成液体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啊，为什么不是它的本质呢？啊，我们可以说啊，铁也可以变，也可以变成这个液体啊，但是呢，这是灌带啊，就是有只要有睾丸的时候，它就在睾丸的啊有睾丸下才可以变啊，它不是一开始就是这样子啊，不是说有铁就有液体啊，铁啊它可以变成这个液体，但是呢，这个要依赖什么呢？依赖睾丸啊，依赖睾丸啊，这种叫做带啊带。这叫做带灌带啊，灌带。嗯，凡是要灌带啊的这些东西呢，它不是它的本质。嗯，不是它的本质。嗯，然后这个铜啊，它在睾丸下可以变成液体啊，那它的液体是做的啊，是谁做的？就是睾丸啊，因为有睾丸，睾丸把这个铜融化了以后呢，它就会变成了液体了啊，那需要这些啊，以其他的东西来做，或者是它变成液体要灌带其他东西的这样子的这个液体呢，它虽然是可以变成液体，但是它的本质不是液体啊，就是这样子的意思。那这个我们在这个世俗地当中啊，世俗地的这些物质它每一个物质它是有它自己的本质啊。都是有本质。当然我们从空性的角度来讲啊，从空性的角度来讲，这所有的物质都是没有本质，都是可以变成空性的。嗯，都是没有自性的，都是没有本质的。但是呢，世俗体当中他自己啊，他自己也有他自己的本质啊，这个本质是在世俗体啊，就是说这个最表面的这个层面上啊，就有这样子的这个啊，有这样子的本质。嗯，那他就是说啊，如果这些万事万物啊，万事万物真的有这个本质的话啊，真的有本质的话，那是什么样子呢？那他不应该啊，不应该依赖任何东西啊，比如说道牙。啊，道牙的存在，道牙的存在，道牙的存在，如果道牙啊，它有自心啊，它有本质的话，那么道牙啊，先天就是道牙，永远都是道牙，永远都不能消失啊，那这样子才能够说得过去，这样子才能够说道牙是有真有这个啊，是有自心的。但是道牙是这样子吗？道牙不是啊，因为道牙有各种各样的因缘，这个我们上次啊学过了，有各种各样的因缘聚合的时候呢，就产生了一个道牙啊，产生了道，所以这道牙它的本质呢，它是没有本质的，它是因为各种各样的因缘聚合的时候产生的啊，产生。然后呢？道牙如果它有本质啊，它有一个本质的话，那么本质呢，在任何情况下它都是不会有变化的，所以它也永远都不会消失的啊。但是道牙它不是这样啊，因为它的发展的过程当中呢，这个道牙的这个阶段过了以后呢啊，道牙就变成了其他的物质啊，其他的过程。所以道牙在这个充分的说明啊，在道牙是没有自性的啊。那我们刚才不是说这个液体啊，水它不是有本质，水的本质是液体啊，然后我们现在又说没有本质，这是什么意思？不就是自相矛盾吗？这时候呢，我们需要生一地和世俗地啊。世俗地呢，就是说它的表面的现象啊，表面现象叫做世俗地。从它的最表面的这个现象来说啊，那它是有本性，它是有自性的啊。水的这个水的这个本质，就是液体啊，就是液体，可以这么说。
但是我们现在讲没有奔驰啊，这个没有奔驰，这个是从什么角度讲的呢？这个我们进一步的观察的时候啊，进一步观察的时候，也就是说进入了这个物质的深度啊，深层次的时候呢，就是没有啊，这个时候没有啊它的这个奔驰，这时候是没有奔驰，所以这两个不矛盾的，幸亏我们有显微镜，现在这些问题非常轻松的可以解释了啊。我们上一次也讲过了，比如说我们啊，肉眼看就是有桌子啊，就是有个这么一个长方形的桌子就在这里，左眼看，然后呢，右眼通过显微镜看没有这样子的东西啊，没有这样的。那么，这右眼的结论跟左眼的结论完全是不一样。完全是不一样。右眼的结论是左眼啊被否定了啊，左眼的结论呢又是由右眼的结论又被否定了啊。那么，到底这个啊桌子存在还是不存在呢？这两个矛盾，左眼和右眼的这矛盾，我们怎么去调节这个问题呢？啊，然后我们就只能这么说。在表面现象，物质的表面的层次，最表面的层次来说啊。如果你不观察啊，不观察，以我们的视觉为准的话啊，那这个桌子是存在的，存在啊，这个任何人都没有办法啊推翻啊，这现实生活当中明明就是存在一个这样子的物质啊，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承认物质是存在，这是最表面，它是存在的，但是呢，它。存在的它在什么样的范围当中存在呢？那就是这个最表面的范围当中它是存在，然后不存在是什么呢？在显微镜观察的时候它是不存在，那不存在什么？这个时候呢已经跨越了这个物质的表面现象啊，已经进入了物质的深层次啊，深层次的这个层面去观察，这时候呢就是没有桌子啊，这个时候是没有桌子，那这两个是不矛盾的啊，所以我们讲的啊，这个有之心和无之心啊，就是说我们刚才说水啊的本心是液体啊，然后另外又说水等所有的物质是没有之心的啊，这两个也是这样子的道理，也是不矛盾啊，也是不矛盾，所以高科技啊。今天给我们带来了非常非常非常多的这个这个方便，不但是我们通过高科技的技术去传法呀之类，而且我们将这个佛法这个阐述佛教的缘起啊，这个空性啊，这个时候呢高科技的这些发现啊，给我们带来了非常非常多的方便。当然我们这两个不是等同的啊，佛的缘起啊，佛的空性跟高科技的发现不是等同的啊，不是等同的。但是呢，有些地方啊，有一部分是相同的啊，所以有些东西呢，因为是非常非常深奥的东西，这高科技永远都没有办法解释的。没有办法解释的，但是呢它是真实的东西啊，就像科学它自己的这些仪器也在不断的升级啊，不断的升级它的这个这个准确度也在不断的升级啊，当它的这个设备啊仪器还没有升级之前它是没有办法啊发现他升级以后的啊这些结论，他没有办法啊，这是一样的。这个我们佛法里面讲的一些非常深奥的东西呢，永远都没有办法以科学去解释，也不需要以科学来解释啊，也不需要哦。但是呢，有一部分呢是可以用科学来解释，而且我们用科学的这个发现。来解释非常这种轻松的讲的时候也很容易的表达的非常清楚了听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非常轻松的理解这个是对我们带来非常大的帮助，这个是佛教才是这样子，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佛教才是这样子，不是所有宗教都是这样子佛教才是这样子。
所以有自信和没有自信也是这样子的意思啊。这里面讲啊，这个啊，自行勿作歹，就是这个意思啊。自行是勿作的、勿歹的啊。假如有一个自行的话，那么这个自行是勿歹啊，勿作。如果又歹又作，那么这个就是不是自行啊，这个不叫自行。这样子。缘起又呆浊啊，那缘起是什么呢？缘起是又呆的又浊的啊。缘起我们刚刚也讲过了，就是比如说任何一个有因有缘的东西，比如说倒牙啊，那它是又浊啊，又怎么样又浊呢？如果没有啊，如果没有这个种子啊，稻种啊，还有土壤啊，还有这个水，这个湿度、温度、空间、时间啊，如果这些都没有的话，那就这个道呀，它是不会产生的。所以因为这些东西都存在在这个它的这些所有条件啊，都存在的情况下，就产生了。啊，产生了道芽啊，那么道芽是谁做的呢？啊，就是道种啊，还有就是这个湿度、空间、时间啊，他们做的，他们做的，啊，是他们做的啊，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道芽是没有啊，道芽是没有这个啊，没有自性的，为什么呢？啊，它是冠带啊，它是冠带。刀种、湿度、这个空间、时间、温度啊，只要有这些条件，它才能够变成刀牙啊。如果没有这些条件，它永远都不能变成刀牙啊。所以它是又歹的啊，又左的一个这样子的东西。这两个啊，怨气又歹作啊，何能御一时？二无为何顺啊？就是说，你的啊观点啊，就以你的观点来说这个这一切物质啊，一切物质，或者是说这个缘起是真实的。那缘起如果是真实的话，那么就是应该是有自性的话，那是无作无待的啊。但是呢，缘起是有待有作的呀，这个是我们大家公认的啊。那这个无待无作和有待有作，怎么可能啊？怎么可能可能与一时？怎么可能在一个事物上面啊无而无为呢？啊，怎么可能呢？不可能的啊。所以你的观点啊是错误的，这个意思。就是说啊，所以那中观他不会他的这个观点又不没有这种错误吗？他没有，为什么呢？他认为因为这个缘起啊，因为一切事物都是缘起啊，那缘起是没有自性的，所以我不矛盾啊，不矛盾，所以我这个可以解释啊，没有矛盾。那你就不一样了，你的观点就不一样。为什么你就已经承认了啊？这个是有自性的啊。那有自性的话，这自性应该是物作的、物带的啊。缘起是有作有带的，那这个怎么可能是一体呢？啊，就是这样子。而无为何顺？而无为何顺？这一章就讲啊这个。如果不承认啊怨气，如果不接受怨气的这个道理的话，那就会违背，就会存在违背真理的过失啊，违背真理的过失啊。这一个阶段就在这里讲完了，然后呢，下一个就开始讲啊，开始讲，怨气减啊，可以断除啊，怨气减可以断除这个。长减和断减啊，可以断出长减和断减，或者是说怨气减啊，可以远离啊，远离长减和断减啊，两个阶段。就这一下就讲这个。
故说冤妻法，遂之心本离。冤妻啊，冤妻法啊，他是没有自省的啊，没有自省的。本心就是说自心本立啊，自心本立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自心啊是从无始以来都是不存在，就是在现中啊，这个慧能大师讲的一样啊，菩提本无熟啊，就是本来就是不存在的啊，就并不是说以前存在的东西，然后呢现在就是某种情况下就变成了不存在啊，它不是这样，它本身就是不存在，菩提本无熟啊。大圆满的经节当中啊，也会讲一种叫做本经啊，本经干净的经啊，本经是什么意思呢？本来就是清净的，本来就是清，从无始以来就是清净的啊，并不是说有一个不清净的东西，然后通过我们的修心啊，把它转化为啊清净的，它不是这样，它本身就是清净，所以慧能大师呢，他还没有讲大圆满，但是呢，他空心讲得很透彻了啊。菩提本无熟，本来就是没有啊，本来就是不存在啊。菩提本无熟，菩提树它的本心，也就是本来就是不存在的啊，并不是变成不存在啊。有些时候，当然了，我们这因为以表面现象为主啊，这样子的时候呢，就是为了方便啊，方便表达这个意思，所以有些时候呢，我们会说啊，转化为啊，比如说意识转化为啊智慧呀，阿赖耶识转化为佛的智慧呀，会这么说啊，但是实际上不是转化，它本身就是这样子啊，就是说遂之性本离。奔离就是说，比如说啊，有一天我们如果修家心修得好啊，然后对上师对这个佛法非常有信心的前提下，有可能会证悟的啊。证悟的时候呢，那我们会证悟到什么呢？就是自心奔离啊，自心奔离。这时候呢，啊，我们会发现啊，我们就会发现啊。我的心的本心啊，永远都是本身就是从无始以来到今天，它从来没有离开过这个本心，它本身就是这样的。但是呢，就是我自己没有发现啊。这时候呢，我们就会发现啊，所以叫做本离，这个是非常重要了。本离就是自性本离，并不是说自性现在才离开啊，自性就是本离的，本来就是。没有自心的，虽然啊自心本离啊，故说缘起法。缘起法的意思呢，自心本离就是缘起法啊，缘起法就是自心本离，自心本离就是缘起法啊，这个是缘起法的第二个意思，就是比较深啊，比较深奥的缘起法啊。上次我们在这个缘起经啊当中学到的，还有这个《道干经》当中学到的这个缘起呢，它多数的啊，绝大多数的内容在讲这个第一个层面上的这个缘起啊，就是说这个世界，它完全是符合自然科学的啊，就这个世界，这些大自然也好啊，包括人的身体也好，有它的自己的产生的因素。然后它就会诞生的啊，然后呢，它生存的这些条件消失的时候呢，啊，它也会随之消失啊。除了这些因缘以外呢，没有别的东西。包括我们内在的精神的变化，外在的这些变化都在变化，任何事物都在变化。但是呢，这个变化的过程当中呢，因它也没有去想到我要产生一个什么样的果啊，果。他也没有去想到过我是从什么什么因产生的啊，都没有这样子的意思。但是呢，这是一个自然的过程啊，自然的过程，这是一个物质的自然的过程啊，就变成了啊一个这样子的。从这个角度来讲，比如说达尔文的生物进化论啊，如果它是真实的话，那么佛教从这个角度去讲的话，根本就没有问题的啊。但是基督教跟这两个发生了非常大的冲突了
非常大的冲突。佛教是没有办法，佛教可以用缘起，完全可以解释生物进化论啊，生物进化论，生物进化论到底是不是科学？这个到现在都没有一个确切的确切的这个结论，这个中间就有一个很大的空间，这个没办法弥补这个空间。如果没有弥补好这个缺陷啊，之前是没有办法确定它是真还是假。但是目前呢，就是绝大多数的科学家他接受了，为什么呢？这个总比比这个基督教说用这个人是上帝用泥巴来做的这种观点呢，比这种观点还科学的多，所以大家接受了。但是呢，还没有一个真正的这个非常完整的证据。有证据也好，没有证据，如果有一天真的有这样的证据的话，那佛教是完全可以用这种方法去解释用缘起去解释生物进化论首先是这个海洋里面的一些东西慢慢的变成了生命然后呢就变成了这个陆地的这个生物最后就是变成了人之类那我们也可以这么说人的这是当然了，这就是只能说明人的身体的一部肉体的这一部分生命的人的灵魂生命他也没有办法解释谁知道灵魂是怎么出来的，根本是没有办法，到现在也没办法解释所以肉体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那这不过就是缘起里面的一部分而已缘起里面的一部分，海洋里面的一些什么蛋白质呀什么东西变成了这个海洋生物的身体是缘起这个海洋的这些东西呢，它也没有去想要产生一个这个一个生命的肉体然后呢，但是呢，因为这个自然的规律它产生了然后变成了一个一个单细胞或者是一个终身的这个肉体的时候呢，这个肉体它也没有去想到我是由什么什么样的这个物质产生的，它也没有去想过但是呢它就产生了，为什么？这是缘起可以这么说，生物进化论对佛教来说就根本就不是什么难题这跟佛教也没有什么冲突所以这个物质它的现象从它的最表面的现象来讲那这个都是可以这样子产生的，这是缘起的第一个意思，这个我们已经讲过。那这里讲的这个是第二个意思前几天也讲过了，除了缘起以外，没有别的法，没有别的事物，所以除了空心以外，没有别的事物这就是说明缘起就是空心，空心就是缘起。那么我们今天讲的呢，在这个地方讲的也不是今天的所有的内容，这一段里面讲的就是缘起的第二个层面，就是空心缘起心空，就这里讲，遂自心本理遂自心本理，这个是非常非常深奥的东西了般若波罗蜜多，般若十万颂这么庞大的这个佛经在讲什么呢？就在讲它的精华就是自心本理，自心本理。那我们大家都很向往很希望证悟那有一天我们证悟了，要证悟什么呢？要看到什么呢？就是要看到这个缘自心本理，就这四个字了自心本理证悟了，通达了就是所有问题都解决了为什么所有问题都这么几个字证悟了几个字的内容，为什么所有问题都解决了呢很简单我们把所有问题的这个源头归结于无明
啊，归结于无名。那这四个字正好是无名的可行啊，这个证悟了这个完全可以推翻无名啊，所以证悟了这个自性本立这四个字的话，那就是啊，这叫做这个，这就是叫做缘起心空啊。大圆满里面讲这个车阙啊，车阙的意思呢，有我们刚刚讲的本经啊。本经的意思，也就是为什么说本来清净呢？为什么叫做清净呢？因为没有自性啊，因为没有自性就是清净的。那、为什么没有自性就是清净呢？首先要知道什么是自性啊，自性就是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的这我们平时我们所感觉到的内在精神上的啊贪嗔痴等等啊，还有这个有漏的这些这个善啊，还有就是外在的这些啊外在的大自然啊这个现象啊，就叫做自性啊，我们的心目当中的自性就是这些自性。那我们的性的本性，如来藏光明的境界当中呢，这都是本来就是不存在啊，本来就不存在，非常纯洁的啊，所以叫做本经啊，大圆满的本经也是这个啊，也就是这个。所以我们为什么经常强调啊这个空心啊，为什么强调空心，为什么强调这个出离心、菩提心啊？原因就是这样子啊，没有修出离心，没有修菩提心，然后又没有修机智，然后又没有修这些中观，没有学中观，直接啊去听大圆满，没有任何的意义啊！不相信，你们可以现在就可以去听，有些人经常讲大圆满，去听一听，试一试啊。所以我们现在啊，上一次我们也讲过了，因为我们的这个啊这个年代21世纪或者是20世纪的人啊，我们可以这么说，就是当然啊，所有这个人类历史上没有一个凡夫是没有贪嗔痴的，都有的啊，但是我们可以说没有一个啊是像我们现在这样子无欲横流啊，这么无欲这么严重的人啊，然后呢，我们也可以说，这个人类历史上出现过的所有的人，都有不同的见解，都有无明啊，都有各种各样的这个邪见，但是呢，我们也可以说啊，可以说，因为我们现这个年代的人啊，或者说这个时代的人的啊，这个烦恼也是啊，可以说是就整个人类历史上是最重的啊，我们的知识也是最丰富的了啊，拥有的东西也是最丰富，可以这么说了啊。但是呢，这些拥有的东西啊，然后刺激了我们的这个情绪以后呢，然后我们的需求就根本就没有减少。啊，根本就没有减少。比如说啊，以前大家觉得，比如说啊，有了电脑啊，然后呢，一个电脑的这个工作效率可以达到很多很多人的啊工作效率。那么这样子，按理来说，这个人类发明了电脑以后呢，然后就大家都要闲下来了，不需要做这么多的工作。但是没有啊，我们就是因为有了这些东西以后，更加的忙碌了啊。更加的忙碌，然后就是说我们拥有了飞机呀、汽车呀、通讯的这些高科技的通讯产品，这样以后呢，按理来说大家都应该是很满足了啊，很满足了，现在都没有什么需求了啊，但是呢，我们的需求就更加的厉害了啊，更加厉害，所以我们知道的多啊，拥有的多啊，所以我们的烦恼也多，痛苦也多，邪见也多啊。所以在这个时候的人是更加需要啊，更加需要这个修谦心啊，希望所有的啊，希望啊所有说这个学佛讲法的人啊，或者是这个传法的人也好，或者是就传佛陀的这个这佛法的人，都不要说啊，都不要说我们不需要修家心。啊，这个是一个错误的引导啊，错误的引导，那、就是我们负责任的说啊，那、就是说必须要修家心，没有不修家心的话，不会有好的结果
啊，不会有好的结果啊。比如说我们个人来说啊，你们修加行和不加行跟我没有关系啊，或者是其他的佛教徒修不修出离行，不修出离行跟我没有关系。如果我自己修了，那我会有出离行，我会有菩提心啊。你们不修，我也会有的。如果我自己不修了，你们所有人都修了菩提心、出离心，你们成佛了，我也不会成佛的啊。所以你们的这些修法跟个人的修法是没有什么关系，但是呢，我们负责任的说啊，这个不修加行、不修出离行、不修菩提心，去学啊学这些禅宗也好，包括禅宗、大圆满、大受益是没有用的啊，没有用的。那、只有因为这些是问解脱，那、只能播下解脱的种子。这个当然了，这个是我们中观。中观也是一样，很多的佛经都是这样子的，是闻解脱啊。但是，在实际的这个修行当中啊，修行当中呢，它不会有结果的。所以啊，一定要就要修加行啊。我们在这个大圆满的前行，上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啊，他的备忘录和这个原文当中也发现啊。过去的这些人呢，反反复复的去修家亲啊，反复的去修家亲，那相对而言，他们的欲望啊，没有我们的严重啊，相对而言，他们的这种邪见啊，是没有我们的严重啊，这个是肯定的，这一点是完全可以肯定的。但是呢，他们反复的修家亲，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出离心很重要啊，菩提心很重要啊。那他们都要需要这样子的话，那我们更加需要啊！我们寻找唯一，就我们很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像密勒日巴这样子的非常了不起的，我们大家佛教界公认的一个这样子的非常了不起的人啊，也是没有修潜心，什么都没有做之前去听了大圆满，没有任何结果了啊，没有任何结果，后来就重新没有修大圆满，就放弃了，然后去建很多很多的房子呀，修房子啊，最后灌顶了，最后才成佛了啊。大圆满放弃了，回去就修房子啊。这个密勒日巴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啊，如果不需要出离心，不需要那个修无加行的话，那就是他也不会这样子的啊。他也第一次遇到的这个上师呀，他的口气也是蛮大的。他说：“我的大圆满啊。”早上修就早上成佛，晚上修晚上成佛。有些特殊的人不修也会成佛的啊。然后密勒日巴就觉得，我以前啊学这个咒术的时候呢，非常的成功，我有可能是不修也可以成佛的那种人啊。然后呢，就最后就没有任何结果了啊，没有任何结果。在这个情况下，就放弃大圆满，然后就回去找马尔巴。大师啊，马尔巴大师呢，根本没有给他传任何法，让他去修房子啊。这些就是充分的说明啊，像密勒日巴这样子的这个非常了不起，在我们佛教界当中啊，佛非常了不起的人都要修这样子的加行啊，那我们就更需要。所以在我们还没有修这些时候呢，空心呢，这都是没有用的。但是呢，修完了以后啊，然后。就是我们给大家啊，这个这个就出了一个修行的方案呢，那是什么呢？当然是根据是过去的这些上师的啊教言，就是先修出离心啊、菩提心、无加心修完了，外加心和无加心修完了以后呢，我们啊在这个中间就一两年当中就去修极止，同时也可以修无我，然后寂止修完了以后，按这个顺序的话，寂止修完了以后，然后就去修这个空性啊，中观的空性，然后中观的空性就修了一年两年以后呢，然后再去听大圆满啊，这样子的话才能够成功。这个我们最后的要证悟的，也就是这个啊，自性本理。啊，自性本立这个非常重要，希望大家能够证悟自性本立啊。所以自性本立，虽然是自性本立啊，自性是永远都是不存在的本立的
啊，在这种境界当中呢，啊，在这个自信分离的境界当中，我们用语言表达的时候呢，有些时候说它是如来藏啊，有些时候说它是般若智慧啊，有些时候呢，我们也会说它是空心，有些时候就说是大圆满，有些时候说大收音，有些时候就说如来藏啊，有些反正它的名字非常非常的多，嗯，但是它的本质是什么？它真正的意思呢？啊，就像我们秋天呢、啊，在高原上看这个蓝天一样啊，非常的纯洁。然后就是没有任何的啊，没有任何的这个时间啊、空间、物体啊，那是一个这样子的现象。当然啊，这跟我们秀气质的时候呢，有些时候也会达到这样子的境界。这个不是啊，这个不是真正的这个真物啊，所以。正悟是必须要有个自己的这个经，自己已经开悟的人啊，还有一定的这个修行的经验的人啊，然后有这个上师的窍诀的人，才能够啊引导啊这个自心本离啊，自心本离，否则的话，那就最高的境界也只能达到禅定的这个五相禅定，就是寂止。啊，但是机智能不能解脱呢？不能解脱，外道也在修机智，而且他们有些人的机智的这个境界也是非常高的啊，所以这个是很重要。但是如果我们呢修心加心修得很好呀、啊，按照刚才这说的这种顺序一步一步走的话啊，那本来是佛法的加持，我们上师三宝的加持，然后自己的心性所有的因缘。啊，聚合的时候呢，那这也是一种缘起啊，啊，有缘就有果，然后在这种情况下会证悟的啊，这个证悟就是自性本离啊，自性本离，虽然是自性本离，然是必先显啊，啊，虽然是自性本离，但是呢，啊，它的现象啊还是有的，嗯，它的现象呢，就是我们。啊，还没有真无空性之前呢，这个现象都是存在。嗯，那这叫做这两个，一个啊，它的物体，一个物体的两个啊，两个不同的啊，这个面啊，一个是自性分离，嗯，然后同时也是有先显啊，有先显啊，这两个就是合起来以后呢，加在一起以后。这叫做缘起心空，缘起心共，这个物质，所有物质的本体就是这样的，所以次皆如幻实啊，一切都是如幻啊，一切都是如幻。为什么如幻呢？因为我们今天所看到的这一切，它是自性本离的。啊，他虽然是自性本离，但是呢，作为一个我们没有证悟的人啊，或者说一个我们没有修行不到位的人的啊，感官的层面来说啊，那它是有存在，这些物体都是存在的啊，都是存在的，都是跟正式的东西是一样的啊。这个现实生活当然是这样子，念做梦的时候，我们的梦境也不就是这样子吗？啊，我们。不知道在做梦的时候呢，在梦里面的一切现象跟现实生活有什么区别？没有任何区别了，都是跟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的东西一样的真实啊。我们也就是在念梦里面都一样的执着这些东西啊，一样的执着。那梦里面的这些东西对我们的这个影响也是啊，跟现实生活是完全是一样的，所以。啊，所以物质的本身啊，本心是自性本离。但是呢，我们不成，没有证悟的时候是什么呢？然是彼现象啊，还是有现象的。这两个不矛盾，不矛盾的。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些现象呢，啊，自皆如幻实啊，就像是幻觉啊、幻觉、错觉啊这样子。硕如尊所教，无有少低者，啊，能如法求果，善大即有此，啊，这个的意思是什么呢？啊，说
如尊啊，首先是这里面讲的尊，都是师尊啊，师尊。所教就是释迦牟尼佛啊所讲的啊这个佛教啊，说如是释迦牟尼佛如实说啊，就说如就是释迦牟尼佛如实说佛教，嗯，然后这个佛陀讲的这些这个所有都啊，他有没有人能够反驳呢？无有少敌者，少敌啊。这个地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理论上的地啊，不是战争，不是为了争权夺利的地啊，就是说理论上啊，就是虽然是用了地啊这个字眼，但是呢实际上它不是敌人啊，它就是不同观点的人，嗯。无有少敌者，就是说佛陀所教的这个法呢啊，没有一个人是能够反驳的，所以是无敌的啊，这个意思，无敌的，所以无有少敌者，嗯啊，能如法求果啊，求果是什么呢？啊，就来找这个佛教的果实啊，求果就是找佛教，找到佛教的果实啊，佛的错误啊，来找这个佛的错误，嗯，然后。如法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不如法的啊，不如法的这个求果是什么样子呢？就是啊，不如法的求果就是不讲道理啊，不讲道理，不讲逻辑来说啊，佛陀啊有错误啊，佛陀在哪里有错误，佛教哪有错误等等。但是呢，他自己不讲道理啊，不讲道理，那这个就是不如法的求果啊，不如法的求果。比如说我们。要去观察一个人的观点啊，观察一个人的观点，我们啊如理如法，也就是说通过逻辑去观察啊这个人的啊这个他的观点的他的这个错误的观点啊啊，这个是应该的，对的啊。但是我们在这个观察这个人的啊观点的过程当中呢，我自己不讲道理啊，我不讲道理。不讲这个逻辑啊，然后就是乱来啊，说这个人的观点是错误的，错误错。为什么说这个人的观点是错呢？我自己也没有什么道理啊，我自己也讲不出什么理由，他为什么错了？但是呢，我还是说他错了啊，这叫做不如法啊，这叫做不如法的求果啊，不如法的辩论。嗯，那如法的辩论是什么呢？如法的辩论呢，就是比如说一个人的观点错啊，那我就是用一个非常有说服力的证据啊，来证明这个人的啊这个观点是错误啊。那我这个去观察他的错误，或者是我去电啊指点他的错误，那这个我是如法的那。啊，如法的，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是通过逻辑啊，道理啊，我讲道理没有不讲道理，所以是如法，啊，那不如法的求果的当然有了啊，很多人就会说佛教不对呀，佛教错了，佛陀不对呀，佛教不对，当然有很多，这些都是不如法的啊，不如法的啊，这个求果实的啊，来寻找佛陀的果实的佛教的过失啊，或者佛教的错误的这种人，当然是很多很多的，嗯。但是真正的如法的啊，如理如法啊，就是以逻辑讲道理这样子来啊，来这个指点佛教的这个错误的佛的错误的有没有呢？没有啊，就是这个意思。嗯，没有这样子，能如法求果，嗯，善大即有此啊，就是说，善大即有此是什么意思呢？佛经里面讲啊，佛经里面讲佛有四个无畏，四个无畏啊，无畏就是不怕。佛传法的时候呢，就像狮子吼一样，佛谁都不怕。为什么呢？他在讲真理啊，他在讲真理。那真理是在任何人的面前啊，都不需要心虚啊，都是啊，不需要心虚，他不需要害怕啊。所以佛就有四种啊，这个无畏。嗯，那佛说四种无畏，我们怎么样去知道呢？啊？
宗喀巴大师就是说善大次即由次，就是说我们通过啊，通过这个怨气行恐来理解佛的这个四无畏啊。因为怨气行恐呢啊，无论是科学家、哲学家啊，然后无论是各种各样的这个宗教家，在任何人的面前啊，这个是不需要心虚，不需要恐惧，不需要害怕，因为这个是真理啊，任何人都没有办法如理如法的反驳啊，如理如法的反驳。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啊，从这个角度看啊，了解哦，原来佛说的四不为啊，原来是这样子的啊，是这个意思。善大即有次啊，次就是缘起啊，缘起。善大就是啊，佛经里面讲，因为佛有四个无为，所以没有人能够入法的啊，找到佛的这个啊，佛的这个错误的观点。那这个怎么理解呢？宗喀巴大师就是说，善大即有次，就是说，如果能够理解啊，通达这个这个缘起法的话啊，从这个角度来讲哦，完全可以知道哦，原来佛是有四不为的原因啊，就是这样子。从证悟了这个缘起以后呢，然后我们可以明白哦，原来佛有四个不为，就是这样子的啊。由此可以明白这个意思啊，就这样子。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了。Sonumda yi tamca zirba ne donu nipi jana bansi Kirga nanci valon jepa Chibin zolin jova jovar sho Om ahum banzirangar pamasada hum Om ahum banzirangar pamasada Om Aum Bandrungur Bama Sada